好，各位同学，那我们因为时间不太够哈，所以呢，我们现在要用影片哈来把这个第十课的课文的部分，把它呢做两段的一个解说。好，那同学你可以看呢，你是哪一段比较有问题啊？你就可以呢自己选择的来看。那当然有问题的话呢，如果看的影片还是不太了解的话呢，那还是可以来问我喽。好，OK。好，那所以我们现在就来看一下，从第一段开始。In April 2009, four young Swedish men were each sentenced to。好，那这边的话呢，就是我们讲过的这个 be sentenced to 这个部分的哈。OK，好，那呢 sentence 的话呢，是把谁谁谁判刑。好，那所以当我们讲人被判刑的时候，哈，当然就要用被动，所以呢，基本上是 someone is 或者是 was sentenced to 某个。那这边这个名词啊，哈，那当然呢，就是呢某一个这个刑期啦，或是某一种刑罚这样子。OK，好，比如说你可以说 sentenced to 2 years in prison，或者是呢。OK，for example, we say 2 years in prison. OK，或者是你也可以说 sentenced to death. Well, it's horrible. OK，or sentenced to life imprisonment. OK，好，这样子。好，反正呢，基本上这个的话呢，常常会用被动啊，因为我们常常是指说谁被判刑啊，所以呢，要用被动比较多。OK，好，接下来 a year in jail。那其实不严重，然后不过呢，听说坐牢不好玩呐，哈，即使是呢坐个一个礼拜都不好玩。OK，anyway，a year in jail and were fined the equivalent of more than 120 million NT dollars. Wow, that's a lot. Their crime was piracy. They had not robbed ships on the high seas. OK，好，那这边的话呢，因为我们看到前面是说。Four young Swedish men were，对不对？是被动哈，所以这边的话呢，我们再用一个过去完成式哈，那当然是表达的就是说之前啊，因为呢是比他们被判刑还之前发生的事情。OK，好，所以这边的话呢，等于就是说呢，it's earlier than the past，OK，或者是 earlier than。The past event already mentioned, okay? 或者是你说 earlier than 什么东西？earlier than 这个东西their court trial, okay? 好，比他们的法庭的这个审判呢要来得早发生的事情哈。Okay，所以所谓的比过去还要在过去，我们常常这样讲哈。所以呢会说 they had not robbed ships。On the high seas, OK，这个 the high seas 的话呢，我们基本上如果去想象的话呢，当然就可以想说，哇，这个海啊，并不是像我们想的那么的平静哈，所以呢，它是呢，非常的这个波涛汹涌哈。那这边的话呢，当然我们指的就是呢，所谓的在法律上面讲的所谓的 open seas，OK，或者是 open sea 啊哈，OK，就是呢。所谓的呢，不受到各国法令管辖的，因为我们知道我们领土还会有领海嘛，哈，OK，好，那呢这个各国都不管辖的地方啊，哈，就是所谓的 the high seas，OK，好，也就是呢在法律上面的一种说法这样子，哈，OK，不受到各国呢所管辖的，因为那个地方的话呢，你遇到强盗的话，你遇到海盗的话，那你真的是。哎，求助无门呐，哈！因为呢，任何国家的政府也不会跑到那边，他们的海军也不会去那边，然后，所以这个 high seas 就这样的意思。OK，however，instead，they owned an internet company called the Pirate Bay。Yeah，OK，set up in 2003，set up。这边请同学注意到啊，哈，这个的话呢，并不是原型，OK？因为你原型的话呢，你当然是说叫人家去设立，不过这边不是啊，哈，因为这边的话，它是在修饰什么？修饰这个 it，
是指说呢这个 Pirate Bay 这个公司。好，那所以这个公司的话是被设立嘛，对不对？好，所以呢这边的话这个 set up 的话呢，这个 set 是过去分词，请同学注意到啊，哈，这个 set 的话呢等于呢是指说呢 OK OK the company was set up in 2003 and it 对不对？好，本来你是可以这样写的，或者是说 since the company OK was set up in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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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 你可以这样讲哈。OK 好，那我们现在呢为了这个句子的一个精简跟美观，好，所以我们就把它简化成为只有 set upIn 2003, 这样也是 OK 嘛，哈。OK, 他说呢 it has been described as, 这个 as 的话再提醒同学一下啦，因为我们说 describe 是 describe 什么什么东西 as 什么什么，把什么形容为什么了，哈。OK, 好，那所以我们说 it has been described as the world's most high-profile file-sharing website. Basically, it is a forum where, OK?好，那这个 where 的话呢，当然就是指说 at the forum 或者是 in the forum， 在这个论坛当中啊，哈 ，OK， 所以这个 where 的话，基本上代替的是 in the forum， 对不对？好，在这个论坛当中 ，people post links to music, movies, and computer games。所以呢，请同学要注意到这个 where 的话呢。虽然它代替前面的某一个处所、某个地方，但是呢，它的这个结构。注意到哈，它的句子的结构是包在后面这句里面的了哈，也就是说我们如果把句子还原的话，后面这个句子还原会变成 people post links to music, movies and computer games in the forum， 有没有哈？因为呢它贴这些连结它要有地方贴，好，所以它是要在这个论坛里面贴哈，所以请同学注意到这个是说 people post linksIn the forum. 好 OK, 所以呢我们才要用 where 这样子 OK? 好 And the computer games, 接下来 So that 应该不陌生吧，好，我们说呢 So that 放在一起的时候表达的是什么，表达的是为了能够怎样怎样嘛，好，为了是表示一个目的啊，好 OK, 为了呢让其他的人 can download them for free OK Without 好，在同时呢就 withoutHaving to pay， 好，那这边的话呢，只是要提醒大家一下，这个看起来比较不是那么一般的一种写法，然后或者是你比较少见一点的哈。那基本上面呢，原来当然你也可以说 while they 怎么样 don't have to pay， 对不对？好好，但是呢，我们不需要再多写一个什么，不需要再多写一个子句啦，哈，所以我们用 without。一样也可以表达这种同时不用的意思，然后在同时呢它不需要，所以 without 好，那 have 的话当然因为 without 是介系词，所以就会变成什么，就会变成 having， 好，所以变成 without having to pay， 那事实上也就是你如果把它换成句子的话就是 while they don't have to pay， 不过这样当然比较啰嗦一点哈。 OK 好，所以呢这个就是第一段，好，接下来我们再往下看。Copyright is a form of protection given to the creators of original works, including works of art, literature, drama, music, and other types of intellectual property. 好，这边请同学注意到这个 work 这个字之所以可以加 s 啊，哈，在这边的话呢，指的是呢他们的这个作品啊。好，这样子 ，OK。好，比如说呢，可能是画啦，哈，可能是一首音乐啦，哈 ，OK， 可能是一本书，反正呢，指作品的时候就是可以加 s works， 这个请同学注意到。OK， 接下来他说 ，under the idea of copyright， the creator alone 这边指的意思就是说只有，也就是说你也可以说 only the creator， 有没有 ？the creator alone。那你也可以说 only the creator。 好，那你说为什么一定要这样，为什么要换一个方法啊？换一个方法比较有点变化哈。 OK， 而且呢你把这个 alone 放在 creator 后面的话呢，有一种强调的意思， the creator alone 就只有他一个哈。 OK， 所以呢 the creator alone OK 其实就是 only the creator， 当然语气上要来的更强一点。
has the rights to make and distribute copies of the work and the two. 好，那你也许讲说，哎，那这边的话呢？这边的话，当然，因为我们前面是 the creator，只有一个创造者啊，哈，OK，好，创造者创造那一个作品，所以这边是单数，OK，and to display or perform it in public. In general, it is illegal for anyone else to do any of these things without permission from the person who created the work. While 我们这边看到，while countries have their own laws regarding copyright infringement，OK，这边这个 while 的话呢，它基本上当然指的是说同时，好，在同时，但是它这个同时有一个，我们常常讲说它有一个对比的作用啊，哈，它有一个跟呢另外一个相反的状态对比，所以我们常常会说叫什么？尽管。好，OK，好。尽管呢，比如说你说尽管呢，这两群人同时存在，但是呢，一群人这样，而另外一群人这样，或者是呢，尽管这些国家他们都有呢，这个所谓的这个预防这个 piracy 的这样子的法律，但是，好，点点点点点这样子，OK，所以这个 while 的话呢，它讲的是一个。在同时之间有两个东西在做一个 contrast，在做一个对比啊，哈，OK，所以我们说常常会说尽管这样子，或者是当然也可以说 though，OK，或者是 although，OK，好，只是用 while 的话呢，我们比较在讲的是说同时存在两个东西做一个对比啊，哈，OK，while countries have their own laws regarding 的话，当然我们就可以只说怎么样 about。或者是呢，concerning。好，那为什么你说干嘛不用 about？因为 about 听起来哦太笼统了，好像只是稍微有碰到边也可以叫 about 哈。那 regarding 的话呢，是一个比较正式一点的字哈。那因为我们这一课里面在讲的都是一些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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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正式的东西啊哈，可以讲法律啦、犯法啦什么一堆的，所以我们就用一个比较。正式一点的字，或者是你也可以用 concerning 有关于啊，regarding 或者是 concerning。OK，好，所以呢，这边 laws regarding copyright infringement，尽管有这些，there are also international agreements。OK，好，那因为现在贸易很频繁的，所以各国虽然有他们自己的，但是不够啊哈，因为如果我这边的东西我觉得 OK，但是你觉得不 OK 的话，那这样大家要怎么样来达成协议啊？哈，国家跟国家之间，所以呢要有 international agreements to protect intellectual property rights。OK，好，那我们呢这个在上课有讲到说啊，比如说我们这个非常了不起的邻居啊哈，他们呢很多看法就跟我们不太一样啊哈。OK，好。那呢，这个他们也跟很多其他国家的看法都不太一样。那我们，不管是怎么样，大家都总要有一个协调、一个相处之道哈。所以呢，也是要透过这种 agreement，透过这种协议啊哈。OK，these laws are not always enforced, however, and the growth of the internet has complicated the problem. OK，complicated the situation. 好，这边这个 complicated，请同学要注意到，它是动词，它的意思就是使什么什么变得复杂。好，所以同学看到这边，这个是一个现在完成式哦。好，OK，所以你可以看到它是一个动词，它已经使得情况变复杂。好，它可不是形容词啊。当然，我们知道 complicated 可以当做形容词，但是它事实上原来也是指说被变得复杂。对不对？好，然后再变成说，哦，这个东西很复杂哈。OK，好，那基本上它当做动词是使什么什么变得复杂哈。好，来，接下来我们往下看。The internet has expanded electronic access to music, films, books, and other digital content. 现在几乎所有东西都可以数位化哈。This presents a huge challenge. 好，present a challenge 这个字词搭配，同学可以学一下哈。当然，你也可以说 give 或者是 pose，OK，或者是呢 present。好，那 give 的话呢，当然是一个最一般的说法哈。好，那呢，我们在这种比较我们刚才讲过，就是在讲法律，在讲新闻，然后所以我们用一个稍微困难一点的字 post，OK，pose 或者是 present，你呈现哈，你把那个
东西摆在那边，哦，给人家这样子。OK， 所以你可以用 pose， 可以用 present， 都可以啊，哈。OK，present a huge challenge， 给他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很大的一种挑战，然后 to copyright protection and enforcement， not least because of the web's lack of borders。OK, not least 的话就是说更不用说哈，更不用说这样 OK, 这个东西的话并没有比较少哈，所以就是说更不用说，尤其是啊，它没有比较少，它没有比较少的意思就是说其实它蛮重要的，哎，这个有时候我们说说反话啊，当你说呢它并不是最少的，事实上指的就是说它很重要，比如说我们常讲说 last but not least， 有没有，当我们讲 last but not least， 其实我们是说它虽然最后，但是它很重要，这样 ，OK？ 所以这边也是一样 ，not least 就是指说，特别是，尤其是啊，大家要注意到它这样子 ，OK？ 好，所以就是指说 ，it is really important， especially， OK？ 好，所以这边的话，我们说 especially， OK？ 好，那接下来说呢，更不用说哈，尤其是呢 ，because of the web's lack of borders， anyone。With a home computer and internet access can copy and distribute large numbers of digital files. In recent years, this has been made easier. 好 ，this 的话指的就是什么？哎，这个我们有时候看文章，我们都要先看一下说，哎，这些代名词啊，哈 ，this 啦 ，that 啦 ，it 啦，到底指的是什么？指的是什么？哈，如果搞不清楚的话呢，有时候可能整个意思都会误解掉。哈 ，OK。那这边的话，这个 this 当然就是指什么呀？指呢最近啊，哈，就是跟它离最近的。因为你如果好远的话，我们就会用 that 这样 ，OK？ 好，或者是好远的话，你就也指不到那里去，因为它太远了哈。所以跟它最近的一件事件就是什么呢？就是前面这个 anyone with a home computer and internet access can copy and distribute，OK？、Okay? 哦，就是呢，任何你只要有一台电脑，而且呢不是很高档的电脑，你也可以呢开始来这个 copy， 然后呢还可以传给别人呢，这件事情 has been made easier。 好，那这边的话呢，我们看到因为是 in recent years， 近几年来，好，这个东西呢慢慢演变成为怎么样，被变的这样子 OK。 哦，这边的话我们有这个 has been made 这样子 OK。 好，就是指说呢它被变成这么容易啊，好，这样子 OK。 如果呢你要把它变成一个这个主动句的话，好，那应该是这样啦，好，我们可以来看一下，就是呢变成主动句是什么， The appearance of 噔噔噔 OK， 好，他们的出现怎么样， Has made this easier， 这样 OK 吗？好，就是说呢这种所谓的 P2P 的这种档案分享的这种程式啊，哈 ，has made 已经使得这种随意拷贝跟发送啊，哈，这种事情的话呢，使得这种事情变得更简单了。OK， 好，那呢，因为现在呢，为什么它要用被动啊，哈，因为重点在于说它承接前面的句子，前面的句子在讲的是这种现象。任何一个人呢、啊，只要有电脑都可以做这个事情，所以他接着下去讲说，这件事情在近年来又变得更加的容易啊，好，这样子 ，OK， 好，但是呢，因为它是被这个所谓的 P2P 的这种程式的出现啊，被这种程式呢让它变得更容易哈，所以呢，我们要用被动这样子 ，OK， the effect has been devastating for the music and the film industries as。OK， 好，它这个 as 的话当然是因为的意思，哈，因为呢 ，sales as because，OK，、okay? 好，因为呢 ，sales of CDs and DVDs have fallen drastically，OK，、okay? 这个销量啊，哈，下降的很快。Companies that make software or computer games have also suffered。OK， suffer 的话呢，我们知道说它其实本来就是不及物动词嘛，对不对？哈，所以意思就是指说他们呢。也很那个哈，也受苦受难了哈，他们呢也很惨的意思啊哈，这样 OK， 他呢并没有比较好，而是很惨这样 OK， 这些呢这些公司啊哈，软体公司呢，他们呢也很惨了，他们也受苦了这样 OK。 好 ，It is estimated that
There are 40 million users of illegal software in the United States. OK， 好，那这个 it is estimated， 这个 it 的话指的就是后面这件事情啊。好，指的就是后面这件事情。OK， 好，大约有这么多哈，就是说这件事情是被这样估计的啦。好，这样 OK， 好 ，it is estimated。后面这样子 ，40 million， 哇，这很惊人的、啊、哈。OK，in the United States alone 又来了，有没有哈 ？alone 的话，事实上也就是说，只有在美国就这个样子了，哈，这样子 ，OK。好，那所以我们这段先到这里，那我们待会呢会再往下看到第二部分。OK， 待会儿见。